想到我们观众们对对百姓的支持，相信大家都在期待这个通关的一个画面啊，期待吃屎哦，看那个，你有看拍戏啊？你这个观众朋友啊。这是另类的吃屎秀吗？是的，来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经过了这个激烈的对战，百姓现在简直就属于这种一种狂暴状态啊！刚是属于一波带走，你没有看错，对，你没看错。因为我们不管你这个专心转、随便转、乱转啊，基本上就抵不过这个一个传说中的那个转啊。对你转的再厉害，也抵不过他，好吧？抵不过他，就是专心的，就是哦，开心玩游戏，好不好？虽然说玩得很火大哈，可是还是很开心的，好吧？因为毕竟还有300多位观众在这边继续陪着我们做一个就是吃屎秀的示范，不是吃屎秀了，就是做一个通关的示范，哦，非常感谢各位，相信百姓叠加的这个一个教学，应该多多少少看可不可以弥补一些这个观众这个对失望的那种，是失望有失望吗？好，就在这里啊，反正你们讲话我听得到，所以我就当做是你讲。搞不好这次是我们通关速度最快的一次了哦，搞不好是这样哦。哦，刚好这部就可以剪成一部影片了。临时就是被临时的，就是身为平民百姓的一个坚持。因为我们石头不多，所以不能吃太多。压力得好小，加减量。不是，你是本来不想吃，那是不得不吃的，这是一个状况。哦，这个的确通关速度是快蛮多的，因为我们的木屋连跳都还没跳，他说我已经忘记跳了。手机尾关也会那个，哦，我猜啦，我是在猜啦，是那个冰冻腐蚀让他那个了吧。应该是这个可能性会比较大。我相信很多人可能都会用整版转出来破解，可是我觉得没关系，我两波就可以。只是看等一下那一波，我要思考一下到底怎么弄，那个冰冻到底怎么样解会比较好。如果百姓转速不然变顺哦，基本上可能是电脑坏掉了，就不要介意哦。嗯。出一点声音，好像代表会在讲话，没有办法，观众觉得太安静。哎，又是那个哈，相信我，那个绝对是你GG的最大原因。第十关，我要观察资讯。第十关，先两把转了。两秒转出哟。干嘛去挑战他？因为无聊，想要挑战一下。好，这时候一定是非常顺，相信我。对他绝对是不会累的。哦，啊，到尾王的时候我冷灾啊，好吧。
第五关了，强化盾，好来，继续处理落去对。你那个鬼心啊？哎、欸，鬼心怎么样？就算没有那个附加技能，那还是有1.5倍。嗯，就是没有那个加技能。那个7秒的，7秒的，哎、欸，是说还有1.5倍，但是没有含七秒，是不是？没有。如果没有附加效果，七秒含数就没有。嗯，还有附加效果，就有七秒含数。嗯。那他们没有，就没有，就直接有了，就真的查了。哦，刚刚我有点安静，所以不要介意，因为我怕分心。但我知道，七秒无效。小姐，我需要专心啊，对不起啊，这个巨霸成员，这个我的回应没有非常大的话，就不要太介意。不过你们已经提供了非常重要的资讯给我了，这点就够了。百姓，等一下用通关来回报各位，好吧？漂亮的天价，嗯，我无精掉，看我想讲精掉。漂亮的天价，有精掉。这是属于一个15，所以我决定放弃这一回了。嗯，我的新珠，我放弃你，你居然给我掉，就新珠消掉。应该不会死吧？应该不会死吧？是不是？好，加载。实况组在这个拍摄影片的时候，还是比较习惯，就是边通关边讲解，对，这样来讲，观众比较不会那么无聊。但是你要边通关边讲解，要这个专注力很高，不然就会严重的分心了。好，这我故意把它切开的，因为我要留一下新珠，好，留一下新珠的部分。装备做这个5颗的攻击出来哈，刚好观众说好的斜转嘛，基本其实百姓也蛮习惯用斜转的。专注力真的需要有一点，需要一点专注力。好，送走。
到底平民百姓这一次是否能够又做出一波被带走的动作呢？被带走。百万的思考者，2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看到没有，漂亮的一点伤害都没有，这个可能也没有几个人看得到。超级叠珠，属于一个失误的状态，他妹妹，看，操你妈的叠，还超级叠珠了一下，平板先取往哪里？刚是属于一个失误、哦。好、哦，因为失误了，所以只能靠这一回合赶快救回来。因为那个无救动啊，恁白面拢歪去了吼。超级叠珠，你讲会出来？你拖到看你个什么珠？超级叠珠。超级叠珠，你敢讲我敢唔敢听的？超级叠珠。像人家笑，我怎么听到你在笑？看到，谁笑那么大声？超级叠珠，不要冲我看不到画面说偷笑、哦，我听得到笑声。超级叠珠，我几遍了？看，我在冲他笑。哦，这边的话，我建议是新珠跟木珠要一起消，因为我下一关我希望是满血状态，哦，这样稳定度会比较好。开始送手了呀！他们得给老几粒吧，又是当生累了，对啊，我想说赶快结束了，再不结束了，我们观众已经跑了大概10个。多门，多门，Yuji，看来这是一个不错的牌桌哦。我喜欢的，反正都会那个。各位建议是摇机好，还是主角好？没意外不要三星，对，没意外不会三星。各位的建议是摇机还是主角？啊，李姑娘。我建议主角。主角呀，传说中的那个主角是不是？好，我们就来试试看到底有多那个。好吧，摇机如果一个那个的话，你就停了。对，其实我是怕摇机那个，因为摇机三秒，主角秒数比较长。七秒，然后一个那个，你就完了。对啊，好吧，那我们就用主角让他那个，好吧？为什么一定要那个呢？我可不可以一波带走？可以吧？好，就这么决定了。主角，看我们的传说中的那个大法，看好了，来吧。哎，这个干啦，
他不会要插哦。哎呦，那个了，哎、欸、我哎、欸、我原来到上面他会高潮，他会那个。欧啦！嘿！救命！有没有看到那个爱心？哦！看你，记者哥哥啊，美丽啊，丽啊！一定要这三层救一次过，你就分三次过，就一次就解决了。对，冰百姓那种功，分三次不要，对不对？我告诉各位，全木吼，全木的那个成就吼，我还是要这一对了。